看到这些胶，你能想到什么？我想到的是上个维修师傅很敬业，想要后玻璃粘得牢，还有就是他绝对是胶水工厂的少爷。手机的中框有些变形，屏幕听筒的地方已经碎裂，这样的手机最值得改个外观继续使用。屏幕拆下后，我们拆下主板，看正面没啥问题，只是有点轻微变形，问题不大。再把尾插部分所有的组件全部拆下来，用酒精软化电池胶取下电池。珍珠白的颜色，后玻璃是磨砂手感，三摄的外观大镜头，中框是原色拉丝的工艺，中框的材料是白钢304。手机维修需要做到精细化，改装外观也一样，只有精细化、标准化才能更加完美。而这精细化并不是戴手套、静电手环、摄像头防尘贴。原机是2940毫安的电池，移植个3690毫安的电芯，只要138，那是相当哇塞。新的电池胶和防尘防水胶贴上一个。连上专业的仪器，尝试把原彩功能找回。全部搞定后，清理内部的灰尘和手印。前摄的蓝光也要清理干净。手机信号没问题，网络信号没问题，原彩功能成功找回，屏幕不突出。保压会让防尘的效果更好，感谢粉丝的信任，点个赞，我们一起见证 XR 改16 Pro 白色的外观。